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再给大家聊一聊日本吧，聊一聊啊，这个中日之间一个特别意义重大的事情吧，那就是在二战以后呢，事实上，中国曾经是有一度的机会把日本彻底给打趴下，然后让它永远也起不来的。然后呀，因为我们自己的内部的国共内战的一些个问题啊，就丧失了这种机会。那么这是一种什么机会呢？想当年啊，二战刚刚结束的时候，这个几大国所划定的日本的势力范围，事实上中国是可以占领一个岛的。也就是说，中国可以向日本的四个大岛中的其中一个岛驻军。请注意，四个大岛的其中一个岛驻军，就是这个东西。但是呀，当年因为国共内战的原因，蒋介石本来就忙得不亦乐乎了，怎么有这个能力和想法去驻军呢？然后呀，曾经罗斯福也曾经邀请过中国的军队开到日本的某个岛上，但是蒋介石就拒绝了。当然，有好多人说蒋介石拒绝，只不过是罗斯福邀请蒋介石，只不过是想试探一下蒋介石。假设他不拒绝的话，那就觉得那就证明你有野心；假设你拒绝的话，那就证明你是我的安心小弟。但是总之吧，就是因为当年的这种国内的整个政治的对立，所造成了就是我们当年没有给日本最后的一个打击，没有进驻到这一个岛上。而且当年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呀，这个琉球群岛。想当年啊，琉球群岛曾经是中国的领土，在清王朝的时候曾经是向清朝政府纳税的。但是呀，某某年的某某月，日本人成功的将琉球岛据为己有，然后把琉球的国王抓到了日本。然后呀，琉球的公主然后就到清政府面前说，哎呀，老太后呀，援助援助我吧，我太可怜了，把我的国家给占走了什么的。但是当时，事实上当时的，你发现清朝，在某种程度上来说，清朝的灭亡就是因为在那个年代没有扩张性的，政权都会存在灭亡的教训，因为那个年代正是国家扩张的一个年代嘛。事实上，当时的清朝当时把琉球吞并的时候，当年的清政府的海军事实上是有机会收复琉球群岛的，那可不是95年。当年的海军如果开过去的话，日本他不跑能行吗？但是呀，当年我们就觉得，哎呀，这小琉球管他去哪儿呢？要这东西干嘛？谁知道你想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但是呀，国家之间的这种事，就是退一步就没有天空了。结果，又过了多少年，日本又把你台湾拿走了什么的。总之吧，当年是有这个机会的。刚刚二战结束的时候呀，蒋介石曾经就是考虑过琉球的问题。可以说，当年就是琉球，我们的军队可以直接进驻琉球的。但是呀，当年琉球曾经有一个党。这个党在琉球还是占多数的，因为当年在琉球有好多人是琉球是属于一个民族的，他是不服日本的，因为在战时这种日本人把琉球给占领了，然后让琉球的这些个民族的人去当兵，然后去跟日本人打仗。那琉球当年是想归顺中国的，当年在琉球有一个党，而且这个党在日本在琉球曾经一度占领多数，然后这个党就写信给蒋介石，然后就要求驻兵。然后呀，当时蒋介石想的是，哎呀，这个东西现在正在打国共内战，然后呀，将来是，肯定，将来我们以一种更好的方式收复琉球。当时老蒋想的是，哎呀，将来你看这个党已经在琉球占据了多数，而且这个党，我再派去一些教师，然后。在琉球做一些赤化的工作，然后琉球人民然后投票搞个公投，搞个公投以后，然后脱离日本加入，哎，那这不是更好吗？这就是显得我更是和平的，更是尊重了琉球人民的意愿，而不是说武装去占领了琉球。但是呀，当年老蒋千算万算，没有想到自己会兵败台湾。随着蒋介石的兵败台湾呢，这个话题就没有再被提过了。直到现在，钓鱼岛
日本也不承认是中国的，我们在这个问题上，现在中日两国也是处于割据状态的，你说是你的，我说是我的，日本不承认是中国的，中国不承认是日本的，那么事实上最早的时候琉球岛那也是我们的，但是我们当时却没有去抓住这个机会，然后因为我们国内的一些个自己的问题吧，没有抓住机会，然后去占领琉球，然后或者说去占领日本的某个岛。所以说啊，你仔细想想，假设我们当年国内能够更和平一点的话，假设我们当年的中国就是一条心的话，你想想会不会现在我们的国家的军队正在日本的某个岛上驻扎着，那日本人敢说一句哎呀我去拜拜什么神社吧，然后你还拜个屁啊拜。所以说啊，其实吧，从这件事情可以反思什么呢，反思一点就是事实上我们的分裂给了日本人可乘之机，清朝的时候日本还不敢明目张胆的侵略中国呢，别看清政府那么落后，你看清政府落后，但是你发现汉阳铁厂造出来的铁，清政府汉阳造的步枪，直至抗日战争的时候有好多八路军，有个汉阳造也挺牛的。所以说你看那么清朝结束以后，你发现汉阳工厂完了，那些个东西都完了，重工业都完了。所以说你别看清朝当年挺落后的，但是事实上再落后那日本也完全的吞不了，因为你是一个完整的国家，直到袁世凯的时候日本人也不可能说立马吞了，因为当时的袁世凯领导下的中国那也是一个统一的中国，虽然说各处已经四分五裂，但是实力还是强过日本的。那袁世凯死后啊，随着北洋军阀的内战啊，然后就是中国就处于四分五裂，这边打这边，那边打那边，然后啊日本人还扶持了张作霖啊吴佩孚啊什么的，然后啊内战的时间越来越长，国力越来越盛，国力越来越衰，然后日本国力越来越盛，才给了日本的可乘之机，然后呀日本成功的占领了中国的东北，最终呀占领大半个中国。如果说当年日本没有那么大的欲望，没有去占领东南亚，没有去占领这个美国的某个岛的话，仅仅只是跟中国死磕的话，真的我们很难预料到结果，一想想就危险。即使我们打得过人家，那最起码还得再打八年，即使再打八年打得过，那东北能收过来的机会已经很渺茫了。即使东北收过来，那台湾呢？即使台湾收过来，那现在日本有可能人家还现在的日本领土还包括朝鲜。所以说啊，你看其实正是日本当年的欲望所毁掉了它。总之这件事情嘛，也让我们认识到了我们的国家在处于团结状态的时候是最强大的。当我们珍视了和平，不珍视和平，不珍视团结，国家进入分裂状态的时候，别人就会以可乘之机。但是如果说我们就是团结起来的，就是一块铁的话，谁也破不了我们。就是这种不团结才给了日本一次一次的这种可乘之机。当然现在可幸的是从那苦难中熬过来了，现在可幸的是哎呀日本现在已经是处于下风。总之吧，这期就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事情吧。假设我们中国的经济越来越发展，军事越来越发展，有可能将来日本就承认琉球，承认这个钓鱼岛了。有可能当我们的经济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国家之间的事情很难说，有可能将来的中国的经济发展到一定程度上全面斩压日本的时候，有可能我们就会反过来要求这琉球群岛也是我们的，那历史就是我们的，真的有这种可能。但是这种可能是在你高度发展的全面斩压日本的情况下，人家才会认这个东西，你不斩压人家，人家是不会认这个茬的。